洪湖水嘛浪打浪，鲜花插在了牛粪上。如今脑壳嘛大变样，不光丑嘛还长得胖。我被点吃苦又受累，一到晚上还没法睡。他吃得多，长得肥，扯起蒲汗嘛像打雷。说起这蒲汗真奇妙，听起嘛就像猪在笑，声音越听越上头，听得嘛让人想跳楼。这日子真的太憋屈，后来买了个呼吸机，让他试了1个星期，发现这确实是好东西。虽然看起嘛很搞笑，天天把口罩往头上套，但五重降噪声音小，蒲汗是再也听不到。想起以前嘛用脚爪拿起东西朝鼻子上夹，如今终于有办法，他也不用再睡沙发。当初以为是智商税，但商家说不对，可以退。看了下价格嘛也不贵，结果哪晓得嘿，买得对。蒲汗声音大的可以试一下。